你上次说只对我一个人好，干嘛呀？当然冇呀。啊，你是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？啊、喜欢就喜欢呐、啊。那意思我赢，你不怕？我一定是全世界最爱他的人。快把我全家抬了了哦！再会啦，心爱的无缘的人，那无爱石头嘛无彩钢。过去像一出戆人的故事，无聊的梦。看出来很丢脸，是不是？再会啦，心爱的无缘的人，六月的梦你遐尼啊香。祝福你，亲像春天的花蕊。我不住大哥啊。好啊，我养你啊。遐尼啊红。